今天国家最迫切需要的什么人才啊？传统教育的老师，如果国家能养50-60个老师，国家设立一个专门电视台，24小时来播放，这50-60个老师，他们的力量超过500万大军，能在一年的时间把这个国家社会的时候带上轨道，人人都觉悟了，灾难就化解了，连这个自然灾害都没有了。非常可惜，现在西方国家选上了任期4年，他脑子想到争取底下一任的选票，他没有想到这种事情，这个很可惜啊！我得有机会还得劝劝他们，应当是把选票放弃，下一任干不干没关系，自己能够有这个4年的时间好好的把这桩事情办好，那这个功德多大，无与伦比的功德了，超过选票太多太多了。我每一年布施出去做这些好事，差不多是美金1000万，我做梦都想不到啊，就是越多啊。那法布施增长聪明智慧啊，我的寿命45岁，我已经多活了40年了。是说无为布施吗？啊，无为布施第一个就是素食，不再跟众生结冤仇了。啊，所以我吃素食今年59年了。这明年60年了，素食，不跟众生结怨仇，啊，放生，啊，不施医药，啊，不施医药就不会生病啊。所以我告诉大家，我不能生病啊，为什么？没有医药费，医药费都不施掉了。啊，如果我要存一笔医药费，肯定会生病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你已经准备好了，那个钱是治病用的，那你肯定要生病，那个钱才能用得掉。啊，所以我把我的医药费布施给医院里，布施给这个贫穷生病的人，啊，帮助他们。啊，每一年的20多万，帮助他们。啊，这医药费开销掉了嘛，所以健康长寿嘛，就不能生病嘛，不会生病吧？啊，这些都是老师教的，我对老师相信啊，依教奉行呢，啊，所以这一生过得很自在，过得很幸福。啊，这个行业就是跟释迦牟尼佛这个路子走。啊，释迦牟尼佛一生教学，除了教学还是教学，没干第二桩事情。啊，现在我们真正明了，只有教学能帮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。啊，苦乐是果报，因是迷悟，教学帮助众生破迷开悟，那个果自然的，他不就离苦得乐了吗？啊，再回过头来看看，所有宗教的创始人，我认为都是非常了不起的人。啊，为什么？都是教学啊！啊，耶稣当年在世教学3年，他被人害死了。如果不是被人害死，我相信他会跟释迦牟尼佛一样啊，终身教学啊。啊，穆罕默德教学27年，啊，释迦佛教学时间最长，49年。啊，这个教学快乐。
提升自己的德行、智慧，帮助别人破迷开悟。所以挽救今天社会风气，用什么方法？教学嘛。如果哪一个国家明白了，国家领导人觉悟了，明白了，利用国家的电视台，利用国家的网络，来教伦理、道德、因果这些科目，这些科目都是帮助人觉悟。我相信那个国家顶多一年社会就安定了，问题就解决了。过去我跟许多人谈过，蒋介石的时候也说过，今天国家最迫切需要的什么人才啊？传统教育的老师，如果国家能养五六十个老师，国家设立一个专门电视台，24小时来播放，这五六十个老师，他们的力量超过500万大军，能在一年的时间把这个国家社会的时候带上轨道。人人都觉悟了，灾难就化解了。连这个自然灾害都没有了。非常可惜。现在西方国家选上了任期4年。他脑子想到争取底下一任的选票，他没有想到这种事情，这个很可惜啊！我得有机会还得劝劝他们。应当说把选票放弃，下一任干不干没关系，自己能够有这个4年的时间，好好的把这桩事情办好。那这个功德多大，无与伦比的功德了，超过选票太多太多了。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